今日所讲的主题是唔通想方想方面的。在这个演讲之前，我先介绍我一个身份。我本身是一个生态三亚的人，我做大车司机有一年一当路的经验，目前摕着职业联结车的驾照，所以我就是要用我家己驶大车的经验，来甲开始一个讲大车危险的所在。好，这是一台大车，大概新闻也是报着大卡车的时阵，你会想到啥物？车祸，上车祸，来。机车人、汽车都是种车，行行甲大车较像车咯。机车人，没错。再来，要报一个，是互你着惊的事实，叫做 A 万事故。我所讲 A 万事故，就是讲你事故发生的时阵，人当场，也是讲二四点钟内底死亡，叫做 A 万事故。大概咱看到高雄117件，是六个月外过。咱台南有100多件。啥物咱特别甲台南提出来讲呢？因为咱在座各位拢是当生态学生。所以咱就爱注意这种代志发生。根据统计内底，大车事故有26%拢是汽车。所以，因为咱就无介意这种状况的发生，所以我才展示一寡相片给你看，互你知影讲，当大车发生事故时，就是我伫遐恐怖的代志。好，我想要问一下在座各位朋友，有骑机车的举两只手。你看，大部分拢是有骑机车的，所以大车事故，55%拢是跟机车有关系。那敢是司机原因呢？伊敢无某无囝无家庭？伊敢真正原因发生事故？所以我今日出来大家讲，大车的故障咱不得接受。要想到大车的事故，拢是跟机车有关系。各有跟机车的，今仔讲个。好，首先。咱先比较一下大车有偌济，机车有偌济。大车的长度是机车2.1倍，宽度是个3.3倍。呀，你讲咱差别怎样大啊？到有啥物问题？大家想看卖，咱机车正大倒大，咱是换一个头顶在。啊，大车司机嘞，你坐是悬个啊，你车身搁遐尔长，啊，啥物拢看无？这就是死角。啊，你想讲啊死角，啊伊要用啥物物件来看这死角嘞？伊就有六只目睭。大家搞清楚未？一块、两块、三块、四块、五块，各门每一块六块，这就是大车的六米六九。啊，你讲啊，六米六九是足厉害的吗？啊，不过你想看未？当司机咧驶车的时阵，伊到可能两米六九同时间看一角六块行。啊，就算讲会使，到法都看足清楚的。好，大家安尼到这拢了解。所以，我即马邀请大家来做啥物？即块大家也看到，即个大细块镜，大家帮我看卖者。镜内底大块、含细块，分别有几个？好，就按无你我讲到，你看。大个帅啊！你眼看看到大块镜内有两个啦，细块有四个啦，一、两、三，这是几呐？嘿，再过来，帮我看。这个玻璃头前，他们每只能只能这个，哪只够难？无呀，我碰到了这个，这个是唱片只，直接只。所以头一个结论就是讲，咱大车呢死角遮尔啊多，虽然讲有六块镜，啊，不过也看无啊，尤其是当大车直行到转弯的时阵，好难遇见。第二个部分是讲，司机呢，伊无当偷窥照地，头仔即块就是照地，伊无当对即块看到偷一个机车，所以司机当个偷电话，伊就起步，啊，到即阵你去偷车，你就发生车。啊，另外个部分是讲，只有两条路线，一条是红色，甲蓝色，互大家约看下，大车咧转弯个时阵是要行到一条路线。蓝色。蓝色个，你大家拢了解。大车灯光就是行哪些？咱来看影片。你来看，这是一台车，机车变车吧。你来看，伊车是哪边？
正弯时阵爱先做哦，因为大车的车身长，正弯是要把车带离开，带离开这个车道，就一块浅蓝色的专门挂牌。所以大车在正弯时阵也先做。好，过来，咱头有一个红色的路线，直接正弯会安怎？咱来看一下。咱家门办几多钱？过来厝，我办一间公司。好。
第三，大家咱看到我个字，就变到放足大。代表讲，规场演讲个内容，重点就一句咯，对家己写个来做，咱来看到大声，会当相同，会相同。对，三大声来讲，会当嘛，会真嘛。啊，注意时间，各有其他个情况。我今日演讲就到这为止，感谢大家收听。